趁着大鲨鱼睡着了，我得赶紧来救我的宝宝。看看我的宝宝在哪里？哇，这个黄色的找到了！宝宝，我们赶紧回家。哇，我看见我的宝宝了！宝宝，赶紧回家，等会大鳄鱼要醒了。回家喽！我的小羊宝宝在哪里呢？我来找一找，在哪里？哇，看到了，小羊宝宝，我们回家。等大鳄鱼醒了，可就麻烦了。睡醒了，该吃午餐了。咦，我刚捉的小动物怎么不见了？哎呀，这下又得挨饿。